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胖。现在啊，我在内蒙古赤峰市的克什克腾旗。今天啊，要去这个画木沟景区去玩一下啊。现在啊，我们就到了这个花海这个景点了。它这个景点啊，从这个入口进去呢，徒步1公里就可以到这个花海的这个地方中心园区了啊。也可以选择坐它景区的这个观光车啊。坐这边景区的观光车啊是30一位。我们呢就选择了徒步上山啊。现在啊，我们就检票进来了，然后呢，我们选择了徒步啊，因为这一路上的风景啊非常非常好，虽然有一点晒啊，但是我们还可以欣赏一下风景。就顺着这个道啊，一直走到这个大风车的这个地方，就到了这个花海的中心区域了。全程呢也就1公里啊，走路大概也就10分钟左右就可以到了。这花海景区啊，占地呢是1200亩，是目前种植规模最大的这个花园啊。它这里边品种也非常多啊，有醉蝶、菊花、百日菊、油菜花、六角荷等多种多样的。这片花海啊，围绕在山峦之间，它是被白桦林和这个金蝉湖夹在了当中的一个花海啊。鲜花它本身就是生活之最美、最原始的自然事物，所以在这儿啊，真的可以想到苏轼的那种诗，叫做“起舞弄清影，何似在人间”。我们马上就要到这个花海的中间去了。现在啊，我们就到了花海的最中间了。我们从这个楼梯上面去观赏一下风景。爬到这个上面来啊，我们看到这个花海视野更豁然开朗啊！这边呢都是大亩的这个油菜花啊，在这百亩的花海当中，与花为邻，共叹人间仙境啊，简直就是在世外桃源一样。景区的这边啊，还种着很多这种松树啊。松树这个东西的话，南方应该是很少吧，至少我去过这么多地方，还没有见到有这么大片的松树林啊。我们来仔细看一下啊，这个松树啊，它叫虎尾松。这个树枝啊，它特别像这种老虎的尾巴一样，而且它上面特别尖，一摸的话就会特别扎手啊。这种虎尾松啊，它也是在美国圣诞节的时候的一个品种，做圣诞树的原材料啊，都很高大。现在啊，我们就到了这个画木沟景区的最核心的景区啊，这个蛤蟆坝景区。这个蛤蟆坝景区啊，它也是这种的木栈道，可以直接走到最上边啊，就可以看到它这个观景平台。我们上那个上面看一下这个蛤蟆坝的整体情况啊。我们从这个地方啊上到这个山坡上面来了，在这边啊视野真的特别开阔。前面那个地方呢是我们刚才去过的花海，等着这边有水的这个地方呢，这个就叫做蛤蟆坝啊。这儿就是蛤蟆坝的这个观景平台。原来啊这个地方叫做蛤蟆坝，但是呢现在已经改名了，叫做金蝉湖。为什么叫做金蝉湖啊？据说在它这个天空上面看啊，它像一只金蝉一样，然后这个地方是那个金蝉的舌头。这个景区啊，它是有2条路的。如果体力好的话啊，我们也可以走这边的栈道，然后上到对面的这个山坡顶上来观看。但是如果啊想在这个金蝉湖字样这儿打卡的话，就从另一边上啊。现在啊，金蝉湖的这个湖呢是153亩啊，它水位最深的地方呢有12米深呢。现在啊，我就飞一下无人机，我们上天上去看看它到底像不像一个金蝉啊。顺便也来看一下花海吧。
节，陪你一起看草原，去看那青青的草，去看那蓝蓝的天，看那白云轻轻地飘，带着我的思念，陪你一起看草原，阳光多灿烂，陪你一起看草原，让爱流心间。我们今生有缘，让我有个心愿，等到草原最美的季节，陪你一起看草原，去听那悠扬的歌，去看那远飞的雁，看那漫漫长长的路，能把天涯望断。金蝉湖啊，航拍了半天，我也没有看到它具体哪里像一个金蝉，可能是我飞行的技术还不够好吧。如果说大家有看到这个金蝉图案的话，可以给我留在评论区里。好了，桦木沟景区啊，我们就转完了。这个地方啊，主要就是来看自然风光，可以拍一些照片。最有名的2个景点呢，第一个就是这个花海，第2个核心景点呢就是这个金蝉湖啊。那我们这期视频就拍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